各位大家好，如果我现在有一个 HDMI 的视讯来源，可能来自于这个 Sony 的这个摄影机的 HDMI 输出，或者是来自于这个多媒体播放盒 Sony DVD 的这个 HDMI 输出。我现在希望在电视上面显示出来的这个影像是来自于多媒体播放盒或者是 Sony DVD， 但是我的声音我不要来自于这个播放器，我可能要来自于我自己临时讲话的用这个麦克风讲话的这个声音。可能我声音来源是要连接一个这个声卡，有没有办法处理啊？好吧，那我们实际举个例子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 Sony 的摄影机，然后呢，我把它连接到电视。你看，我现在的声音来源就是来自于 DVD， 我要把这声音给干掉，我要用这个外部的这个麦克风，可不可以啊？大概有3种方式啊。第一种是免费的方式，是用 PC 的 OBS Studio， 电脑的 OBS 连接一个截取卡。然后截取卡视讯来源来自于多媒体播放盒，声卡连接到 OBS 上面，然后呢，这时候声卡的声音就会出来了。你看，这是麦克风 ，Hello， 然后用声卡播一个这个声音，特效声音。好，用这个方法就可以将原本的这个声音给干掉，用这个麦克风来跟原本的 HDMI 视讯结合在一起。也可以连接这个声卡，没有问题的。另外还有一种方式是采用的是视讯导播机。视讯导播机比较简单你就是把 HDMI 讯号灌进去之后，然后外部的这个声音由这个 MIC1、MIC2 灌进去，然后在连接的时候，你只要把这个 MIC1 的声音打开来，然后把这个 HDMI 的声音把它给关掉，一样的道理也可以复制一样的效果出来。那这样的方式都可以达成这个我们原本的 HDMI 的视讯的声音给关掉，然后添加我自己外部的这个音效来源。那我今天要介绍一个特别的小玩意儿，不用搞那么复杂，就是这个产品，这个叫做 HDMI 外部声音合并器。它的玩法很简单，它就一个小盒子，然后你看它这边有一个 HDMI 的输入，然后这边可以选择，第一个选择是这个。声音是来自于 Line In 的声音 ，Line In 就是这边有 Line In，Line In 的声音取代掉原本 HDMI 的声音，这是第一个。那再一个就是 Pass， 就是不处理这个 Line In 合并的声音，就是怎么进就怎么出。那但是这个功能就不好玩了，我们要用的应该是 Line In 的功能 ，Line In 的声音取代掉原本 HDMI 内部的声音，把它合并一个送出去，这样子。我们先上这个电源。然后呢 ，HDMI 的输入是来自于这个 Sony 的 DVD， 输出呢我就连接到这台电视。那还有这么个 Line In 的地方就来自于这个声卡，声卡的这个有个地方叫做这个音响的输出。好，音响输出接个3.5mm的线头，然后连接到这一个的 Line In， 这样子。原本的声音已经取代掉了。取而代之的是我这一支麦克风的声音，还有这一支声卡的声音。我们用这个红色的这个小盒子就可以成功的实现将 HDMI 的声音给抽离出来，然后把外部的声音给添加进去，合并在一起。好，我们来做一个有趣的这个直播设备的一个实验吧。我们将这个处理完的这个 HDMI 的声音跟影像丢到这个平板，这个平板非常特别，它是吃这个外部的 HDMI 的视讯跟声音，当成是我直播的音讯跟视讯的来源，因为它没有前后镜没有，我们就把 HDMI 讯号给灌进去，然后这时候HDMI 画面跟声音出现什么，直播的内容就是出现什么。你看我现在的视讯来源是来自于这一支 Sony 的摄影机，然后我连接到这个设备的这个 HDMI 的 In， 然后声音的这个输入我是来自于这个声卡，这个3.5mm的输出连接到这边的 Line In， 然后把 HDMI 的声音跟这个声卡声音合并出来，再有一路的 HDMI 再丢到这一个很特别的平板，然后把这个平板的这个 IG 打开来，我们来做这个直播。我们来实际做一个 IG 直播 ，Live。好，目前的影像来自于这个 Sony 的摄影机，声音来源是来自于这个音卡。好，那我们来实际直播，等一下由另外一只手机来看。
你看一下。我现在实际唱一首歌听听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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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来总结一下吧。使用这一个红色的这个设备啊，可以将你原本的 HDMI 视讯的声音给抽掉，然后灌入新的这个音讯来源。我采用的是声卡的音讯来源，你只要用声卡的 Line Out 连接到这边的 Line In 就可以了。这时候啊，这个 HDMI 输出的影像就是来自原本的视讯的来源。然后呢，声音的来源呢，就来自于你的麦克风，或者是来自于你外加的这个声卡。Hello。